乡亲啊，你若讲吼，这阵啊扫吼，啊扫真久，啊佮扫啊真凶吼，其实拢爱来注意这条新闻来看，就是虽然这流感的流行期已经过，啊，毋过酷扫病人无变了较少哦。门诊最近就出现了真侪扫袂停的病人，有人讲已经扫袂个月啊。感染科医生发现有不少人是喂着这梅浆菌，啊，这种感染啊，必须爱用这抗生素来治疗。 流感流行高峰过去啊，不过最近被门诊也是出现不少人酷扫一直无好。感染科医生讲，一般感冒扫上侪2礼拜，不过这波扫无停的病人，真侪拢是喂着梅浆菌。若是无去看医生，那会扫真久，更可能引起肺炎。很多人感染到梅浆菌，造成呼吸道感染，甚至造成肺炎。那住院的病人也明显在增加。 医生表示，梅浆菌的感染病人，若扫真久，而且佫以打扫为主，鼻水也较少。若是扫真久，传染的机会也增加。不少病人拢是一人扫，规家伙也喂着。疾管局讲，梅浆菌流行可能会到5月，而且临床上治疗已经发现抗药性。 只要是细菌，都一定会有或多或少都一定会有抗药性的问题。应该是在治疗上还 OK 啦，但是还是要注意。 疾管局表示，目前将抗药性佫无真严重，而且医生建议扫真久拢无肺病症，上好去病检查，才袂引起并发症。记